这一波神仙妖怪皮肤11款里面，居然有7款可以白嫖。刺客孙悟空皮肤这一次终于不是氪金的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花大妈。本期咱们来看一下全部的神仙妖怪主题皮肤。本次更新并没有出全部角色的主题皮肤，目前是只有11款，其中4款是氪金皮肤，另外7款为蓝币和赛季解锁。当然，这个以正式服为准哈。皮肤的话，后续其他角色可能会慢慢的补充，原因是我发现了一点隐藏的小东西，这个等刺客皮肤的时候咱们再说。这里咱们就来看看这些皮肤的全部技能特效和音效。首先是圣骑士的猪八戒皮肤，别说这个猪八戒的例会还有点小帅。解锁方式为9999蓝币，初5变成了9齿钉耙，这是攻击效果。盾牌变成了绿色的西瓜。然后这是1技能能量护盾的特效及音效，这是2技能神话的特效及音效，这是3技能爆裂飞盾的特效及音效，最后我发现目前仅有猪八戒这款皮肤有个待机吃西瓜的呆萌动作，其他皮肤暂时没有。然后是第2款骑士的二郎真君皮肤，解锁方式为9999蓝币，初5变成了金弓银弹，这是攻击效果，这个可能音效改成剑矢好一点。然后这是1技能火力全开的特效及音效，这是2技能全力攻击的特效及音效，这是3技能混沌打击的特效及音效。接着是第3款矿工的玉兔皮肤，解锁方式为氪金解锁 ，iOS 18，安卓15。后面3款我就不再提价格了，因为这个是新角色，方便对比，就先看一下原皮的效果。原皮的武器叫开采者，这是攻击效果，蓄力挥砍后砸地震荡波。简单介绍一下技能地底行动，可以钻地打隧道，类似于撸啊撸的虚空遁地兽。打好洞亮起来的时候，表示可以钻入，然后会从另一个口子钻出。钻入的口子随着钻入会进入冷却，此时该口子不能再次进入，冷却时间约为3.5秒钟。然后我们来看看玉兔，玉兔皮肤，非常的萌，非常的可爱，这个我肯定要入手。初5变成了萝卜秆，这是攻击的音效和特效。然后技能的音效和特效就大家自己看了，自己体会了。是不是非常的给力啊？然后是第4款气中的空皮肤，氪金皮肤，看起来应该是一个佛菩萨之类的，不过我不记得《西游记》有这个名字的佛菩萨。这皮肤走路非常霸气，坐在莲台上飞行，初5变成了伏魔降妖拳，这是攻击效果。然后这是1技能脉冲拳的特效及音效，这是1技能隐藏气功波的特效及音效，这是2技能斗转星移的特效及音效，接着是第5款超帅的游侠玉龙三太子皮肤，氪金皮肤，初5变成了裴羽剑和金雷枪，这是攻击效果。然后这是1技能翻滚的特效及音效，这是2技能聚合斩的特效及音效，这是3技能地堂刀的特效及音效。这个怎么看都帅，估计很多小伙伴会入手吧。然后是第6款新角色陷阱大师的炎魔王皮肤，9999蓝币解锁。因为是新角色，我们还是先看看原皮。初5叫精密钩锁枪，这是攻击效果，非常的强，普通攻击就可以有这种散弹的效果。然后这是原皮技能遥控炸弹的特效及音效。接
接着看看皮肤研磨王，初5变成了，这是攻击效果。然后这是技能的特效及音效。接着是第7款吸血鬼的金皮肤，也就是白骨精。万万没想到啊，她又女装了，这是真爱呀！皮肤是氪金解锁，初5变成了4元剑，这怎么不是白骨鞭呢？这是攻击效果。然后这是1技能蝙蝠突袭的特效及音效。这是2技能异界漩涡的特效及音效。这是3技能不朽之躯的特效及音效。这款皮肤释放技能时都会瞬间变成白骨精，非常不错的设定。最后4款就是和赛季相关的皮肤了，目前无法解锁，只能从技能演示上去看，所以就无法看到初5的名字了。第8款精灵的信仙皮肤，虽然叫信仙，但其实在西游记中是树妖。不过这例会也是超级可爱，必须得白嫖啊！然后来看看技能效果，这是1技能专注射击的特效及音效。这是2技能剑雨的特效及音效。这是3技能守护精灵的特效及音效。然后是第9款，大家心心念念的刺客，终于有了白嫖帅气的皮肤了，6耳猕猴皮肤，也就是孙悟空。这是1技能暗影之刃的特效及音效。这是2技能分身术的特效及音效。2技能目前我发现可以召唤唐僧和小白龙，也可以召唤出猪八戒和沙和尚。我之前说可能还会补充皮肤，就是因为这里的发现。目前唐僧、猪八戒、小白龙都是角色对应的皮肤，而沙和尚是没有的，所以估计还会慢慢补充吧。然后这是3技能隐遁的特效及音效。整体来说就是一个字，爽，必须白嫖拿下。接着是第10款死灵法师的波斯皮肤，现在看来应该是蜘蛛精。这是1技能噩梦印记的特效及音效。这是2技能灾祸之石的特效及音效。这是3技能不朽之躯的特效及音效。然后是最后一款牧师的转世金蝉皮肤，想不到啊，我们的牧师妹子居然变成了圣僧。不过这不重要，这款和前3款赛季商店可以买不一样，需要赛季金杯才可以解锁，所以大家准备好干吧。然后这是1技能恢复法阵的特效及音效。这是2技能祈祷的特效及音效。这是3技能月影之息的特效及音效。月光球变成了木鱼，暗影球变成了降魔杵。怎么样？这次是不是非常良心？是不是非常心动？所以小伙伴们到时候直接开冲啊！好啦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